七月的菜园已经变成了立体的菜园，爬藤蔬菜、黄瓜、豆角、苦瓜、冬瓜、丝瓜及扶手瓜的藤蔓都已经长了一人多高，爬上了架顶，西红柿也都长了一米多高了。夏季蔬菜黄瓜、西葫芦开始进入了盛果期。长豇豆和西红柿也开始收获，小冬瓜开始结果。七月份值得一提的是这个红菜苔。红菜苔是我去年新添加的品种，从六月下旬到整个七月份都在收获菜苔。这是第一次种植，算是很成功，而且这是我喜欢的蔬菜。花坛里盛开的百日菊在招蜂引蝶。七月收获的蔬菜还有紫苏、红萝卜、芹菜、空心菜、苋菜、新西兰菠菜等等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蓝莓。八月，瓜藤已经爬满了架子，成熟的西红柿挂满了枝头，开始大量收获。继续采摘黄瓜、茄子、辣椒、长豇豆都开始收获了。丝瓜、苦瓜和冬瓜也相继成熟。朋友给了一颗红秋葵的小苗，也长了很大，结了不少果。八月份佛手瓜的藤蔓开始疯长，每两三天就要把长到架子外边的嫩尖摘掉。这些摘掉的嫩尖就是很好吃的龙须菜。把过了盛果期的西葫芦拔了秧，腾出地方开始种秋菜。九月份，瓜藤长得更是茂密，需要不断的修剪。藤上的丝瓜、苦瓜和小冬瓜也越来越多。长豇豆也进入了大量产出期。佛手瓜也开始结小瓜，秋菊已经长出了花苞，西红柿开始拔秧，
腾出地，好让秋菜生长。九月下旬，来了一场暴风雨，把正在盛果期的苦瓜藤架子刮倒了。因为藤蔓太沉，架子扶不起来了，只好忍痛把苦瓜藤蔓剪掉了大半。剪掉的藤上还有许多苦瓜，这颗苦瓜剩下的藤蔓从此就一蹶不振。十月菜园的主角是佛手瓜，从十月一号开始收获第一个佛手瓜，整个十月份几乎天天都在摘佛手瓜。这时地里可以采收的青菜还有中国香芹、苋菜、九层塔，一些秋菜也开始采收，白萝卜、红菜坛都在茁壮成长，秋菊已经开了。十一月还在继续采摘佛手瓜，一直摘到了十一月二十号。这颗佛手瓜竟然结了一百多个瓜。十一月底清理了藤蔓，收获了几个月的香芹还在生长，继续收获秋菜。秋季种的红菜坛虽然因为温度低没有长出菜坛，但厚厚实实的大叶子摘了以后炒着吃非常好吃。十一月还收获了紫薯、山药和洋姜。今年十二月份，我们这里没有往年冷，最低温度只有摄氏零下四度，所以一些秋菜还在继续生长。我准备留下一些芝麻菜和油麦菜过冬。去年下半年，除了一场暴风雨摧毁了苦瓜藤，没有发生别的虫害，圆满地为去年的种植画上了句号。谢谢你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